才。没事。你的手。再这样擦下去，会不会破皮啊？我是个男人，破皮这种伤算什么伤啊？再帮我擦干净。Mandy， 这边。总裁，这样满意吗？勉勉强强啊。谢谢你哦。来吧。总裁也会刷油漆？这有什么的？有什么是你不会的？擦掉自己手上的油漆。那简单，以后嫁给我。动手吧。我以为你今天跟清风有约。为什么？他说晚上约了人吃饭。他可以约的人很多啊，但是他最想约的人就是你啊。